阿妈，病医边我已经联络好势啊。啊，看护我嘛替哦，美琪哦请好势啊，即马就交互病院啊。先让这美琪的病情哦稳定落来，看是要安怎治疗，也是将来哦要做长期复健。这回去病院哦，甲医生互参详。无论安怎吼，一定爱请病院用上好的资源来甲美琪治疗啦。唉，一个人好好行喺路的吼，嘛会拄着这种意外。人生哦实在真无常啦，所以吼，咱一定要珍惜一切福气，千万袂当吼，甲时间拢浪费掉，互家己人生有遗憾留落来。是讲阿妈，这是毋是意外，阁毋知影，这嘛等警方哦调查出来吼，才通知。也毋过，以当场的目击证人所讲的，是一台车吼先违规啊，才造成这个意外，所以这个违规者吼，伊嘛有责任嘛。啊，上解歹的是哦，迄个肇事现场吼，迄件事是无翕到任何会当做证据的影像。一念天堂，一念地狱啊！一个小小的恶念，就会当影响别人的一生。我相信这个人就算逃会过法律的制裁，嘛逃袂过良心的折磨。阿妈，恁仔雄雄去讲着报应，是发生啥物代志啊？哦，啊，对美琪啊，发生社会代志啦，这凶手拢还袂找到，警方也搁调查。不管是这违规作业肇事者，这两个人拢爱找到。才有我当我查出咯，这美琪出社会的真相。若是交通事故的代志，无的确我应该斗相共。因为我有一个朋友伫交通队做警官，专门咧处理这款代志啊。假使若有伊哦，甲咱做专业评估，互咱建议，安尼就好啊。假使咱若有新的线索，你会当先甲我讲，我才赶紧去拜托伊。你有这款的朋友，我冇听你讲过啊？哦，伊是我高中同学的朋友啊。哦，啊，若是安尼哦，假使讲哦，警方迄边若查袂出真相，安尼到时阵啊，就随这朋友斗相共啊。好，无问题啊。虽然我家己的美琪无啥物交情，啊，毋过伊踮咧厝诶，照顾大家遐尼久啊，甲大家嘛拢培养出感情。啊，看伊受伤，大家心肝内拢袂得过。阿妈，我来啊。环娜，你哪会甲妍希说伙转来？啊，我拄则伫咧门口对着宝娜啦。是讲阿妈，恁拄则伫咧讨论美琪出车祸的代志哦。是啦，啊，美琪吼车祸的原因，警方还搁咧调查啦。因为讲伊有朋友会当斗相共。安尼真奇怪呢。蔡玉如，你之前看美琪真无顺眼，那美琪一出车祸，你电脑开始关心伊啊？因为我有听阿嬷的话啊，就算讲无法度改变别人哦，家己的代志嘛爱先做好啦。我之前对美琪是真无礼貌啦，啊，毋过嘛因为我破病啊，我想清楚啊，后来我嘛家回息咧，我安尼做敢有啥毋对？是啦，韵如姐这人哦，是刀子嘴豆腐心。原来是安尼哦，是我误会你啊。因为你之前记录无好，所以我就无说你受歪去啊。误会你的关心受过无自然。歹势是我受济啊。毕竟就算讲你怀疑美琪介意志文，啊，毋过即马志文已经决定要甲你结婚啊，那安尼你就无必要甲伊处理掉吼。妍希啊，你哪安尼讲啊？王妍希，你真正想济啊！我拢要结婚的人啊，我哪有可能互我的新娘衫去抹着火啊？嘛是啦，我若是你，我嘛袂戆甲亲手毁掉家己唯一，甚至最后一届回来啉咖的机会。喂，医长。哦，好，我知啦，我转达韵如姐。好，拜拜。韵如姐，你要才电话呢？医生较好啊，伊甲我讲，车商有准备新的车要互伊试开，啊，毋过伊讲车是你咧开的，所以希望你能转去试车。韵如，啊你换车啊？你向安尼做？因为迄台车哦，我已经开真久啊啦。啊，咱搁要结婚啊，需要一台新车来做咱的礼车。我毋才会趁这个机会甲换掉。
啊，嘛会当做是咱重新开始的礼物。志文哥，刚讲你无了解韵如姐哦，伊这个人哦真爱面子，所以恁两个毋是头一届结婚啊，毋过也是希望当风风光光嫁互你，安尼伊才会当甘愿啊。我愈听愈佩服你的。准备婚礼是一个真伤心、血体力的代志。你是一个爱情患者，你竟然会当从头到尾拢家己处理，甚至连准备礼车这种会当开钱就解决的代志，你嘛坚持要家己做，你袂忝无？还是你是靠爱情的力量甲你支持？王爷是，你讲话就讲话，敢有需要安尼口说我？我是破病无毋对，啊，毋过我嘛需要坚强活落去，因为才袂互你这种一天到晚要看我笑话的人，甲我看衰。上重要的是，我无希望关心我爱我的人为我咧烦恼，因为因拢是我的力量，我需要因。你莫安尼掠着机会，就想要攻击我。你的嘴遮厉害，就算讲心肝搁较安怎好，嘛袂当算是好人啦。你嘛真正足奇怪的，我到底倒一句话甲你口说啊？是你家己有心，甲我讲的每一句话拢受到歪去。妍希，莫阁讲啊啦！平常时对人好是无啥物了不起啦，发生代志顺对人好哦，迄才是真功夫。即马志文哦，马上要带韵如入门啊，代表日后韵如就是林家的人啊，你必须要学会晓尊重伊。韵如，你嘛是啦，就算你即马破病，你的情绪较无法度控制，阿嬷也是希望你甲过去的脾气放下。人若好吼，这是非就袂生啦。啊，恁一人减讲一句，自然就袂起纷争。阿嬷无希望我看到恁同西仔咧相斗啊。好啦，阿妈，我知影。我嘛了解。阿妈，啊时间差不多啊，阮哦甲饭店的主管哦已经约好啊，要讨论哦会场代志，我先离开啊。阿妈，阮先出来去，再见。妹啦，你敢知影蔡如迄台旧车是打算要安怎处理啊？你问这是要创啥？无啦，是因为阿姨爸最近拄啊好，想要买这台车来代步。我本来想讲要新的车互伊，啊，毋过伊坚持毋肯。我甲蔡如甲伊的车过了袂歹，伊若是还要处理掉，反正我会当买过来送互阿姨爸，安尼嘛会当避免买掉有问题的车。哦，车敢有处理掉，我是毋知啦。啊，毋过你拄仔那么家己问伊啊？伊对着迄款的态度，我是要安怎问伊？你讲了嘛对。我若是无记毋着，迄台车应该是登记阮姨丈的名。无安尼啦，我等去问看卖姨丈，我看安怎再甲你讲。好啊，那安尼麻烦你哦。袂啦，只要你以后较好心嘞，莫一讲讲找韵如姐麻烦，我就真感谢你啊。好笑咧，看蔡如破病，伊的战斗力嘛袂减啊。到时阵想找啥麻烦拢毋知。哎哟，韵如姐的个性就是遮尔硬啊，伊就是无希望大家甲当作是别人咧看待嘛。就包括甲志文哥的婚礼嘛是共款啊，伊希望做一个咱真健康的新娘啊。好啊啦，我要先来走啊，因为要做韵如姐甲志文哥的婚礼主持人，所以要去找水水的衫，然后欢欢喜喜去参加婚礼。无毋对啦，这喜事吼，都要欢欢喜喜去办，互新人甲上好的记忆留落来。爸仔，你紧准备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也是，你拄则甲韵如讲遐个话，应该毋是伤济吧？你是毋是怀疑每个车祸甲韵如有关系？你哪会知？因为我了解你的性格，你搁较安怎嘛无可能去买韵如的车去互你阿姨爸。看起来我要讲老实话是袂用的。是啦，阿嬷，我是呢。我感觉每个的代志甲蔡如有关系。伫每个出意外进前，我无意中发现伊甲蔡如的互动真奇怪。
后来美记就出意外。本来这一切我袂计受啥，毋过拄则我听到蔡英如遮尔关心美记，甚至形容要换车，这一切想计巧合吧，我才会起怀疑。毋过韵如敢有伤害美记的理由？我本来嘛认为，一个厝无偌久通活的人，是安那要伤害别人。毋过阿嬷，咱讲的是蔡英如的，安尼就真歹讲啊。蔡英如是一个甲上天害你当做透透的人，那安尼咱对这个疑问，放伫个心上就无成立啊。咱是毋是爱先去了解韵如甲美记敢有起什么颠打，咱才会当安尼想啊？毋过即摆美记倒伫个病床，是要安怎证明？为着我感觉美记的代志甲韵如有关系，可能是意外，嘛有可能是美记发现啥物秘密，互蔡英如必须对伊出手。唉，我的二人雷达真敏感嘛，绝对摸唔着。这种代志若无证据，是袂当黑白讲的。阿妈，你放心，证据我一定会调查清楚。就算讲毋是替美记讨公道，我嘛一定要救互林家，袂当互任何会对林家有危险的人入门。